今天我又带你们到什么地方来探险呢？其实我必须说，这个地方它附近有一个非常非常有名的地方，但是那个非常有名的地方呢，我之前有去过，但我没有拍摄过。可是那个地方现在已经没办法拍摄了。当然，有人也想要进去拍，结果他们在进去前，这个地方碰到了一些事情。什么样的事情呢？我待会会告诉大家。我现在要告诉大家就是抱歉，因为今天这个地方我不知道，因为周末假日吧，所以说这乡下地方有人很嗨，还在唱卡拉 OK， 所以在拍摄的时候呢，有可能会听到一些唱歌的声音哦。有可能已经年底了啦，2024年就快要结束了。那今天这一集也算是2024年最后一集，接下来就2025年咯。那在开始之前，也要非常感谢我们的会员跟观众们的支持。那2025年也多多指教咯。好，那这地方怎么废弃的呢？其实它算是半废弃的状态。那这个地方其实早期来的时候，我注意到它是有人管理的，可是这几年不知道啦，为什么它没有人在管理了？那没有人在管理之后，这个地方就开始有一些状况发生哦。好，那至于是什么样的状况呢？我就边走再边告诉大家咯。这里就是我今天带你们来的一个地方。那其实刚刚开头有说了，有人唱歌唱得很开心，对不对？没错。然后呢，这里其实有一个非常有名的地方，但那个地方现在已经不能拍摄了。所以呢，我刚好有听到有人说关于它下面的一个传闻，那我就很好奇，所以呢，我来这个地方拍。但是我必须说，山下很欢乐，山上呢有一点诡异哈。那今天温度真的比较舒服。然后我跟大家讲哈，因为这里算是我先拍完坑道之后再来的，所以呢，器材的电力能撑多久我不知道，可是我还是有办法拍完全部给大家看哈。大家有没有看到这个？我相信大家一定会说就是坟墓嘛，所以说这里我基本上不会带正面。但是呢，哇，人形，这个也太夸张了吧！但是呢，我想给大家看的是这个。铅球梁印主殿，那这个其实就是一个像是庙啦。那这个感觉好像很久没有人来拜了，我看一下哦，不好意思打扰了哈。酒还是有哎，等一下，有哎。不好意思打扰了，这个是酒还是水？不知道。可是这个地方，其实我比较意外是有人会来倒酒，但倒水。可是这个地方已经完全是废弃的一个状态，连灯都没有啦。这是插头，对啊，也没有灯的开关啦。然后这个金炉也好像。对啊，这好像很久没有人在烧了。对啊，然后你看这里的路都已经烂成这个样子了，树倒的倒，杂草长成这个样子。来，这个就是今天的重点。这一个地方，它其实算是庙。
这是什么？公词。然后呢，今天我准备了一些东西，什么东西呢？其实，怎么没有反应？这个就是有人经过的时候它会亮，没有关系，我待会再来做设定哈。那我们先看一下这周边，这感觉就好像可以煮饭啊，还有公共厕所。对啊，这地方应该都没有电了吧？哇！我不知道红外线热显像仪好像天冷就没办法用太久，对啊，没电了。因为今天是连拍两集啦，然后这里是厕所。这个还会有水吗？也停水了，已经完全废弃的状态。然后这里应该是以前的小便斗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一下。我看一下我红外线热显像是它已经那个了吗？因为这台其实电池都已经鼓起来了，然后这里有一些就是捐赠者的姓名哈，然后这就是刚刚那个香炉，10千哎，它这个有几个数字啊？下雨了吗？为什么这地湿成这个样子？没有啊。1、2、3，第4个好了。都还有OK， 我选的算是第14首吧。闭月挂云间，游鱼上极滩。途舟与月，上下两艰难。哇，这个好像有点那个哈。下签，他签都还在耶。对啊，对，刚刚是突然有下大雨吗？我不知道，但不管怎么样，这边有着什么样的故事跟传说呢？接下来我就来告诉大家，这个地方有着什么样的故事呢？其实我刚刚有跟他讲了，这个地方其实它算是一个灵骨塔。那这个灵骨塔呢，其实它是祭祀一些无主孤魂的，所以它不算是正规的灵骨塔。简单讲，就是有点像万善祠这个样子。那这地方为什么会废弃呢？其实万善祠跟无名冢本来就容易废弃，因为没有人要去接着祭拜他们，所以久而久之，他们自然没有人管理，没有人管理，它就废弃了。好，那刚刚有说到这个地方，它上面其实有一个非常非常有名的景点，只要是喜欢跑一些废墟的，一定有来过这个地方。那我有一个朋友，他也是想要去那个地方，然后呢，他就跑过去。大概4点多、5点多的时候，那其实现在大家也知道，冬天算是天黑的比较快嘛。结果他们发现那个地方不能去了，所以就要下来。那我们要去那地方的时候，我们的车子、交通工具基本上都会停在这个地方。那停在这个地方之后呢，他就下来想说：“这个地方不太能跑了。那天也快黑了，是要去下一个呢，还是要回家？”结果就在他想着想着的时候，突然感觉到不对劲。他就问他朋友说：“你有没有说话？”结果他朋友说：“我没有说话啊，我都在滑手机啊。”然后
他们就觉得很奇怪，然后他就叫他的朋友说：“你安静，听听看有没有听到人家在说话。”然后他们就静下来，当然不是听到像现在唱歌声，他们听到的声音就像是有好几个人在这边讲话。然后呢，他们就开始找这声音的来源，最后发现在这个池塘里面。然后呢，他们想说这个地方应该还好吧，然后仔细看，它算是个灵骨塔然后两个人就开始觉得毛毛的，然后说要不然看一下好了，因为它也废弃了嘛。然后他们就这样绕到后面的时候，突然听到2楼传来脚步声，然后传来脚步声之后，他们就想说，有没有人？然后他们就说，要不然要一起去看吗？他们没有办法像我一个人这样到处跑，然后他们就开始说，要不然好啊，去看看。结果看了之后，两个人一起上去，这个时候又来了，声音又变到1楼，然后重点是他们有听到咳嗽声。然后他们想说，这个咳嗽声像是一个男生，然后就问说，有人在吗？通常我们的答案都是没有人才对不对？可是这个咳嗽声竟然回答说，有啊，我在家，用台语回他，就说有啊，我在这。然后他们就下来想要找那声音来源，可是一下来之后，诡异的是，周边一个人都没有。那其实我们在跑这种地方的时候，我们会去注意一个什么东西，就是这个地方有没有其他交通工具。可是仔细一看，只有他们一台车，根本没有别的车。那这个人是怎么上来的？他们也不知道。最后他们在找那个人，怎么样找都找不到。最后断定说那一个人根本不是人。然后他们就觉得很诡异，这样子，最后就赶快离开。好，离开了之后，他们就有跟他们周边的朋友在讲说，这个地方怎么样的。那最后就有人跟他讲说，这个算是万善祠是以前在做路的时候有挖到一些无名的尸骨，所以把他们移到这个地方来。那他们就说，那移到这个地方来，为什么会碰到呢？最后他那个灵感能力比较强的人就跟他讲说，有可能最近都没有人在做祭拜。没有人做祭拜的时候，这边的好兄弟有可能有点不高兴之类的，所以才让你们碰到这个样子。因为这地方平常也很少人来，那刚好你们来的时候，就又在这个地方待了一段时间，所以你们碰到了。那之后据说还有人再来，有一些人有碰到脚步声，那有一些人呢没有碰到。那有一些比较夸张的呢，甚至他们还看到了黑色的影子出现在这个地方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把剩下景看完，顺便来做一个问与答，来问问看到底是不是因为没有人祭拜，忘记了他们，导致他们的现身呢？说完这边的传说跟经历，接下来我带大家到楼上看看。有听我在讲了吧？有人在这边听到脚步声之类的。这个好像是以前的住家哦。对啊，这地方的设计好可爱哦。然后那是以前的厨房嘛，灶台。对啊，这个房子我怎么觉得有一点可爱呢？还有一点水，这感觉好像是从里面这盖出来的那种感觉。它这个下面是公共厕所，然后这里有一个厕所，然后这里有2个房间，
铁皮的。这上去应该是可以到人家的坟墓吧？然后那里有一个像拱门的东西。天哪，这边已经看不到路了。然后这里应该以前它楼上还可以睡人，这上面就是阳台。OK， 好，不管怎么样哈，接下来的部分哈是会员才能看的部分哈。对啊，因为这个地方其实还有一个部分，然后那边还留下一些东西，所以在今年的最后，我也要跟我们的非会员朋友们说声新年快乐，2025年也请多多指教。那先跟非会员的朋友们说声拜拜喽，新年快乐！